你看我咋报复你啊？喝，天天喝的跟个死狗样，还答应过我戒酒戒酒，中中中。大海，大海，嘿嘿嘿嘿，你看，叫都叫不醒，中，中中中，大海，你厉害啊！你看我咋报复你啊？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丫头你不要叹气，你叹气到时候把你也踢了。哎，好嘞。哎，中，就是这样啊。我让你喝酒，喝，让你喝酒，天天喝。你喝酒，我叫你喝酒，我叫你喝酒，喝，喝，哎，对，要的就是这种效果。来，再来几下，我叫你还醉，还不行，还给他挠头嘞，你还以为苍蝇在叮你嘞，是不是？天天喝酒，喝酒，喝酒，马桶，马桶，叫大黑起床。馒头，快点叫他起床！馒头，快点叫他！再不叫我都给他踢完了啊！骂你250的还不行是吧？谁给家人费劲的馒头？你干嘛？干嘛呢馒头？这谁给叫你俩真费劲呢？有病啊，我睡个觉你吵我干啥？你250，我太难了。你大爷250，滚！你现在对着我干啥呢？你个傻子！你250，那还他妈我250。马总都懵逼了，你没发现吗？你趴到他面前的时候，你骂我250干啥？你骂我250干啥？我叫你了。你这么多头发呢？你掉头发厉害。是不是又给我理发了？我操！大黄，你神经病啊！挺好看的吧？